大家好，你家隔壁的阴湿仙人又来了。今天咱们来修点不一样的东西，给钱啥都能修的系列。这是一个中兴的视频会议终端，后面的接口也是非常的齐全。这个东西不光能干视频电话会议，同时也是许多室内直播大佬的最爱。因为这个东西它带云台，上下可以动，左右可以动，而且它可以变焦。这个机器据这位老铁反映，它是插电之后不启动，而且我们看到这位老铁已经将它蹂躏过了，现在再去通电已经没有意义了。我们也直接将其拆开，拆开之后我们看到这里边结构也是比较简单。这个摄像头这是单独的，然后通过一组线直接插到这个上面。既然它现在不启动，咱们通电来试一下，看看各部分的输出电压是否正常。我现在用的是可调电源，现在是通电的状态。目前的电流呢是正常的，因为它现在待机电流非常非常小。但是咱们现在按一下前面这个开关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听到直接大短路啊，然后系统是一点反应都没有，通电就直接5安大电流。那证明这个机器目前是有大短路的地方。本来想插上电之后测一下各部分的这个输出正不正常，它现在目前这个状态它连启动都启动不了。既然咱们知道它现在呢只要一启动它就短路，那说明它的待机是没有问题的，问题应该是出在待机之后的各种电压变换的部分。现在咱们就挨个的去给打一下，看看正不正常组织。这个不短路，这个也不短路，这个也没有问题，这个更没有问题，因为这是总的输入哈。我是正面反面所有的供电都测了一圈啊，也没测到有短路的地方。但是我却发现了一个问题，这个板子这是别人修过呀。咱们看这一块，这里边这块有明显的焊油这个痕迹，而且这几个元件，这个电阻电容，这明显是手工焊的，这都不是用崩枪，这是用烙铁焊的。这我咋的，我又成擦腚的了。目前拿表测这个板子没有明显短路的地方。那有人说了，那你这使出你的祖传绝学呀，人体古法 3D 热成像，你说的痛快，感情挨烫的不是你是吧？这块板子故障非常简单，就是有地方短路。我还是继续用表一点点摸排去吧。经过半天的摸排啊，弯表表笔都捅断了，我也没测到哪块具体短路，但是大致的范围应该就是在这块。现在老王我就是缺一台热成像了，但是我依然不准备用我的人体古法 3D 热成像。我给每个上边我都点了油，包括这个电容上面我都给点上点油。现在咱们直接烧机，看哪个冒烟咱们就干哪个。现在咱们插电开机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啊，终于有冒烟的了，就是这个小东西它们冒烟。你说这要是手上去是不是又得烫白一大片呢？虽然说刚才咱们试出来了啊，是它发烫，但是这个时候你就不能说哪个发烫干哪个了，因为这个东西它只是一个貌似。你像这种元件大部分的时候它并不是说它发烫就是它坏，我们看到它是正常的，这个角基本区域无限大，这个角呈现二极管特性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它也仅仅就起到一个开关的作用，说明它后面是有短路的。那么咱们还得继续的烧啊，但是这回烧咱们就需要把这个 mouse 给跳过去了。接下来咱们在这个 mouse 这个 S 级上直接焊出一根线，咱们跳过这个 mouse， 咱们直接通电。负极还是用这个插头上的，正极我们直接加上5安大电流。被逼无奈呀，展示人体古法 3D 热成像吧。这么高的电流，
5万竟然没有热的地方。经过不懈的努力，在众多的黑森林里边不断的去摸索，最后摸到了一个比较发烫的东西，就是这个小电容。我们看到跟边上的电容比起来呢，它的颜色明显已经变黑了，不是开始的粉嫩色，说明它经过了身经百战，天长日久以后，颜色就变成了黑色。现在我们直接将其干掉。现在我们插电，我们看到小灯也不灭了，工作电流呢现在也已经上来了，将近1A 左右，机器已经完美的拼装起来。现在我们插电，灯亮，不短路，前面小灯也亮了。好的，启动成功，指示灯已经成功变成蓝色。现在咱们接上显示器，因为它后面有 HDMI。 接上显示器之后，画面自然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我这个电脑现在登录的就是这个小机器的 Web 界面，自己看自己 Web 界面也是没有问题。这位老铁在发货的时候遥控器没有发过来，经过他指点呢，说外接一个键盘也可以控制，通过键盘就可以在这里边进行各种的配置了。我们看到它这个机器这个分辨率是相当的哇塞，最高可以到 4K， 但是好像不支持 4K 60赫兹啊，有点遗憾呢。网络也是没有问题，能自动获取到 IP， 毕竟它 Web 界面都已经登上了，那还能有啥问题啊？接下来就是大家期待已久的数据传输测试环节，但是这个东西好像没有办法测试数据传输吧？咱们重点测试的是画面的质量。来，开整。我们看到，虽然说它现在工作在 1080p 下，但是这个画面的质量也是非常的好，不输许多杂牌的那种 4K 啊 8K 啊那种画面的质量。此情此景，我还想吟诗一首啊。小小机器真厉害，会议直播都喜爱，虽然参数有点菜，实际的效果很哇塞。本期视频到此为止，拜了个拜。